的九百。我的九百，太忘记数你了。我是高官列车长，长到111年，7月23号，树林吊车厂，南顺站10:33，车牌是5000呢。我升工的3000，一台普悠玛，普悠后来了，天王一上就天王三了。原装普悠，原装普普悠玛这样。机油是潮州发车将三线跟瑞芳的 PP 之强哦，在南树林树林间缓慢通过。树林站通过，另外一台普悠玛哈，2019年2020普悠玛之奖哈，4360树林发车将华东银行台东的一天佑2000型普悠玛奖。176站。混战通过，900，谢谢各位的点，拜拜。